请把伟如，伟如，不好意思、啊，行了行了，有看到什么要讲哦？一座桥，OK 了，你看到桥是对的啦。我想到了。这首呢是国民歌曲，而且每一个人都一定会、哦、而且我相信呢他刚刚唱的都是有一点比较冷门的，对不对？我就挑一个热门的一点，逆向思考你绝对不会唱、哦、叫做隐形的翅膀，张韶涵的、啊、每一次都徘徊在孤单中坚强，每一次就算很受伤也会闪美光。稍微降低一点，然后用唱唱的。我刚刚有在唱吗？唱。张韶涵会看我们节目。每一次都在孤单徘徊中坚强，每一次就算很受伤也不摧残美光。我知道，我一直有双隐形的翅膀，带我飞。去想他们拥有美丽的太阳，我看见每天的夕阳，他有唱到翅膀会有别人。不要认为我们都没有脾气好不好？还是有一点啊，有啦，脾气上来了很难讲啊。好啦好啦，有唱到翅膀，有啊，以前的翅膀，光歌词就有翅膀。哦，这首歌绝对不会撞到，绝对不会。哦，我是手到功用。我也有好多功能哦。可以了。什么？你听得到吗？你说什么？我想不到这个这么好用。真的，他逃过一劫。啊。好，所以这首歌叫做《隐形的翅膀》。隐形的翅膀。当然不可能会撞到。对。恭喜你 ，pass。耶！白云哥。白珠，白珠来。白云哥，这边请。怎么又长了这么大的老鼠屎？真的、啊，来挑一下，等一下，大哥长得很丰满啊。拿他的吉祥物，拿他的吉祥物。镜头啊，简单一点的、啊，丰满、啊。好，这个很简单，简单的哈、啊。香蕉 ，banana， 不是那个，不是 apple， 啊，蝴蝶，太难了，蝴蝶，哦，儿歌，哇操，太简单了。简单 ，OK， 有信心，哇，蝴蝶了。来，哦，现在回去回去，把眼罩、耳机戴起来。谢谢谢谢谢谢，你们忙你们忙。来，什么歌？蝴蝶。新鸳鸯蝴蝶梦。哇，那他唱更好听了，不得了了。哦，那我们诠释一下这首歌。跟黄安有包青天。昨日像那东流水，离我远去不可留。今日乱我心。多烦忧，抽刀断水水更流，举杯消愁愁更愁，明朝清风似飘流。又只有新人笑，有谁听到旧人哭，爱情两个字好辛苦，是要问一还是要装作糊涂，知多知少难知足。看似个鸳鸯蝴蝶不应该的年代，可是谁又能摆脱人世间的悲哀？花花世界鸳鸯蝴蝶，在人间已是癫，何苦要上青天，不如温柔童年。嗯，很久没听到这首歌了，我要保持大街小巷每个人都会唱。哎，好，大哥把他叫出来。是神猪是神不行。这个蝴蝶呢，真的是留给你，那真的你是有福报的人、啊、你是有福报的，是不是？因为他的前世就是个扑蝴蝶的缘，我前世就是梁山伯与祝英台啊，有没有？你是哪一台、啊？你是鸟来伯还是？你是鸟来伯哪一台？对呀、啊，鸟来伯鼻屎三只。好来、啊，不好意思，等一下，蝴蝶，蝴蝶，你要唱哪一首？
昨日像那东流水，你我远去不可留。今日乱我心多烦忧。抽刀断水水更流，举杯消愁愁更愁。明朝清风似漂流。看似个鸳鸯蝴蝶不应该的年代，可是谁又能摆脱人世间的悲哀。花花世界鸳鸯蝴蝶，在人间世间何苦要上青天，不如温柔童年。谢谢，感谢我们伴唱，对，不错，你们妈乐团，谢谢，感谢我们妈乐团的队长，好，谢谢，整个的气氛都已经带动起来，不错，我讲唱歌让人家感动到，就是这样。你觉得萧敬腾不会唱这个歌？因为萧敬腾一定会唱。蝴蝶，蝴蝶，真的很美丽。我翻错了，训，哪位唱？哎，鸳鸯蝴蝶梦啊！我们的血液都在沸腾，醉酒吗？白鸽与晨晨轮流给白云提示，究竟白云能否察觉异状而临时换歌呢？你叫什么？哎，新鸳鸯蝴蝶梦，感谢您，恭喜您，看 out， out。打你个修理头，打你个修理头，打你个修理头，打你个修理酒，别吵架打小人的，你怎么这么会欺负他？平衡少林，少林腿。哎，不是，我刚才我这么正经八百的唱，然后我们也打你打得很正经八百啊。那是因为你被我的歌声所感染到，渲染到你们歌上来，你撞到了啦。不是，选这首。这个是以前我们华视包青天的片尾曲。对呀， 你干嘛唱这一首啊？你干嘛唱这一首？对呀，你唱蝴蝶，蝴蝶是你的魅力就好了。这叫做大意失失荆州啊，叫大意尿失禁。好，5万块钱没收。